好，我们继续讨论这个控件。那么上一次课的话，我们讨论了 button 按钮、复选框、选项钮、组合框，还有通用对话框、调表框等等。那么这次课的话，我们来看另外一个控件。那么这个控件的话，比前面讲的这些控件的话稍微复杂一些。那么就是这个 list view。那么 list view 的话，它可以显示一个集合的数据啊。那么我们的组合框的话也可以显示一个集合的数据，但是组合框的话通常只能显示一列，而这个列表视图的话它可以显示多列啊。所以我们可以的话在一个列表视图里面的话去输出一个对象的集合。下面的话我们就来看一下这个界面的设计。那么在这个界面上的话，我们摆放了这样一些标签页啊，那么这个 name、age、这个 email 啊，另外的话有三个文本框。那么这些文本框的话各自记录它的姓名、它的年龄和它的 email 地址。这里有个按钮，那么这个按钮的话先对这里面输入的这些数据的话做一个简单的验证啊，也就是说我们这个数据输入符合我们的格式的情况下才将它加入到我们的一个集合里面去，加到我们的一个列表啊。那么再将那个列表的话绑定到我们这个列表视图。那么这个列表视图的话有几个概念，一个概念的话就是它的 list view item 啊，那么这里面的每一行表示它的一个 list view item。 我们看一下这个帮助文件啊，那么也就是说我们的这个列表视图它这一行就相当于一条记录啊，那么这一条记录的话就相当于一个这个 list view item。 那么这里面的话每一列就相当于这个 list view item 的它的 sub item 啊，你也可以把它认为是一列啊。所以我们在定义这个列表视图的时候，首先的话就要定义它的列。那么这边的话你点击右击这个列表视图，那么这边的话就让我们编辑这些列。当然这些列的话你也可以动态去通过程序去产生啊，也就是说我们在很多场景的话可能我们不知道这个目标的显示的数据的列啊，它可能是来源于我们的一个 link 的这样一个查询。那么这个时候的话我们就要去动态的去创建。那么在这里的话由于我们知道我们要显示的这些列是哪些数据，所以我们直接的话就可以编辑这些列啊。那么这些列的话它实际上是一个集合，也就对于这个 list view 来说它是一个 columns 集合。那么这个 columns 的话就包含了这样三列啊，那么每一列的话叫做一个这个列标题啊，这个叫列标题啊。那么这三个列标题的话每个列标题都有这样一些属性啊，其中比较重要的就是它的一个 full name， 另外就是它的对齐的方式，还有一个就是它的宽度啊，我们只需要设置这样几个参数就可以了。当你要新添加新的列的时候，那么这边的话你同样的输入它的信息就可以了。当然你新添加的列要和你的数据要一致，那么我们这里的话这个数据的话只有这三列，所以我们就不需要啊。好，当你定义了所有这样一些列以后，那么下面的话我们就可以对这个列表视图的话对它进行这样一个数据的这样一个显示啊。下面的话我们就看一下我们的代码的程序结构啊。那么在这个代码里面的话我们还定义了一个菜单栏，菜单栏啊。那么这个菜单栏的话有三个菜单项啊，那么每个菜单项的话我们定义了它的 click 事件，那么这个待会再去讲啊。那么这个菜单的话是这个菜单栏的话是它的菜单啊，所以我们在设置属性的时候它有一个 menu它有一个菜单选项啊，我们可以设置它的菜单选项在哪里 啊在这里啊，也就是说这个的弹出是菜单，那么我们必须选定我们刚才定义的这样一个菜单项。
好，下面的话我们就看一下我们整个的这个流程的设计。我们看一下我们的代码。那么这个代码的话，我们首先定义了这样一个类啊，这个类叫 person 的话就是三个属性啊，我们窗口里面三个属性，姓名、email 地址和 age。那么有这样三个成员啊，那么这个是它的一个带参数的这样一个构造函数，这是它三个属性。那么一开始我们输入了这样三个信息以后，通过这个按钮，我们定义这个 A 的 person 的这样一个 click 事件。那我们看一下这个 click 事件它干了些什么。首先的话，对我们输入的三个信息做了一个验证啊，也就是说，只有我们验证通过的情况下，我们才会继续往下进行处理。那我们看一下我们的这个数据验证。那么这个数据验证的话，除了采用我们前面的Fluent Validation 啊来做这个数据验证之外，我们也可以自己去实现这样一个验证。那么这里的话，我就定义了这样一个简单的函数啊 ，name， 首先对 name 做一个验证。那么这个 name 的话是不是空的？如果它是空的，那我们就提醒它一下啊。那么同样的，这个 age 是不是空的？如果它是空的，那么我们也要提醒一下。最后的话，当它不为空的时候，还要保证这个 age 的话，它还是一个什么？是一个整数吧？啊，所以我们用这个 pass 提取的时候，它有可能会引起异常。那么我们要捕获这个异常啊，当它不是这个整数的时候，我们必须返回一个 false 啊。最后的话，对我们的 email 的话也做一个验证啊。那么这个 email 的话，我们是采用这个正则表达式啊来做的。那么这个代码的话，网上都有啊，我们从那里贴了一下。这个代码的话，我浏览一下。那么也就是说，我们在做这个之前，先做了这样一个验证，保证我们数据输入是合法的。好，如果这个输入是合法的，那我们的话就创建一个 person 啊，那么通过它的这样一个构造函数去创建。创建了以后的话，那我对于这个界面来说，如果这个姓名重复了，我是不允许它插入到我的这个列表里面去的啊，所以我先要搜索一下。那么也就是说，我对于这个姓名来说，我在这个列表里面去搜索啊，就这个。那么这个列表是什么呢？这个列表的话，就是啊我们这个 form 里面自定义的这样一个列表。这个列表的话，就是我们在界面上输入的这些人，那么它放到这个 form 的这个列表里面去了。一开始的时候，这个列表是空的啊。那如果的话，我在这里面搜索这个人是重名了，那么同样的，我是不允许他添加到我的列表里面去的，所以这里返回了啊。好，如果的话这个人的话没有输入，那我就将他加入到我的列表，加入在这个列表以后，再将列表的数据对这个 list view 做一个绑定啊。那么在这里的话，是我们自定义的这样一个函数叫 load data。好，我们看一下这个 load data。那么这个 load data 的话，一开始的话是将这个 list view 的所有的数据，它的 item 的话就是它 list view item， 也就是每一行，将它的每一行给清空啊。清空了以后的话，我就便利我们的列表。那么列表里面的话就是一个个的 person， 对不对？好，那我便利这个列表的话，我就要创建一行这个 list view 的每一行，它每一行的话是一个 list view item， 所以我就要创建每一个 list view item。那么其中这个 list view item 它的第零列啊，那么这里的话也就是它的 text 是我们的 person 的 name 啊，也就是说就相当于我把这个 name 作为这个 person 的主件啊，那么也就是它的第零列是它的 name。 那么这个是创建的这样一个 list view item。 好，除了有这个第零列之外，还有后面的这两列啊，一个是 age， 一个是address 啊， age 和 address。 那么这个时候的话，我就这里面要插入这个 email 啊，还要插入谁啊，插入我们的这个 age。 这个顺序应该反的吧，啊，那么也就是先插入我们的age， 再插入我们的这个 email 列啊，那么和这个对应，第二个就是 age， 第三个就是它 email 列。好，那么产生了这个 list view item 以后，就将这个 list view item
添加到我们的 list view items 这个集合里面去啊。那么这样的话，这个显示的这里面的每一条记录就和我们的 list 这个人的这个列表的数据一一对应的啊，一一对应的。那么这是这个处理，就是添加的这样一个处理，每天添加一个，我们这边的话就要进行刷新一次啊，也就是绑定一次。好，添加完了以后的话，我们又重新的将我们的这个文本框把它置空啊。那么这是这个添加的过程。那我们在定义这个 list view 的时候，我们看一下这个 list view 的属性啊，它有很多属性。那么这个 list view 有哪些属性呢？这里面有定义啊。我们看一下有一些比较重要的属性。有一个的话就是它的 checkbox 啊 ，checkbox。那么这个是什么意思呢？也是我们每一行就是一个 list view item。那么这个 list view item 前面给一个复选框啊，如果这一项设置为 true 的话，那么前面就是有一个复选框啊。那么这个 checked items， 那么也就是说，我们可以读啊，也就是说我们待会儿的话进行多选的时候，如果哪些行我们已经被选了，那么这一行就是一个 list view item。那么啊，我们被选定的这个 list view item 的话，就放到这个 checked item 里面啊，这个集合里面去。这个 columns 的话，就是我们刚才的定义的那样一些列啊，就是那个列头，是不是 ？column head。另外的话就这个啊，这个就是它的弹出式菜单项啊，也就是我们一开始进行关联的那一部分。那么在这里的话，我们没有去做这种绑定啊。还有的话就是它的 image 啊，就是 list view item 相关的。我们再看一下这个 list view item 这个类。那么在这个列表框里面的话，那么每一项啊，特别是它的这个 text 第零项啊，也就是它的 text 这一个 sub item， 那么我们可以给它定一些小图标。啊，也就是一些图像，那么那个图像的话，我们要对这个列表框依附一个 image list 啊，那么 image list 的话，我们给它这个 image list 的索引号，那么也就是这一行，它就会显示一个小图标。那么在这个我们这个实验里面，我们并没有这么做啊，但是我们这个实验的话，我们定义了它的复选框，所以我们的 check the box 啊这一项为 true。也就是这个程序运行的时候，每一行前面有个复选框啊，复选框。好，我们再看这个功能 ，remove checks item。刚才我们说了这个 list view 的话，前面有复选框，对不对？那么我们如果选定了每已经被复选的这一行，那我怎么样将这一行给移除掉呢？那么下面的话，我们就定义了这样一段代码。那么这个代码的话，我们仍然是将集合里面 list， 就是我们刚才定义的这个 person 这个集合里面的数据把它给移除掉，移除以后再重新去绑定它啊。所以我们这边的话是 for each， 也就是我们已经这个 list view 里面的话所有的项，当然你也可以直接用它的 checked item 那些项也是可以的啊。那么就如果用的是 list view 点 checked items， 那么就不需要这个 checked 了啊。如果你依次的去便利这个 list view 里面的所有的行，那么这个时候的话，我就判断这一行是不是被 checked。如果它被 checked 了，那我就查找啊，在这个集合里面，也就是在我们的这个 person 这个列表里面去查找，把这个人给找到。找到以后的话，把它从这个列表里面将它移除啊。那么这个循环结束以后，那么也就是我们所有的 checked 的这些项都从这个 list 里面给移除掉了。记住啊，这里不是 list view 啊，是我们的这个 list 这个 person 里面的我们数据存储的这个位置，这个列表里面将数据给移除掉了。好，移除完了以后，那我们将这个 list view 里所有的行把它清空以后再重新绑定一下，那么这个时候的话，它就将这个 list 里面，也就是这个 person 这个集合里面啊剩下的这些记录重新绑定到这个 list view。那么这是
这个操作。还有操作的话，就是刚才讲的三个菜单项的操作。那么三个菜单项的话，那么这里就它不同的功能啊 ，remove select items 就是它的功能嘛，所以它是一样的。那么也就是说，这个的响应和刚才的这个的响应是一样的啊，都是响应，都是这个函数啊，都是这个函数。那么这个 remove all items， 那么这个哦，这个我还不知道改了没有啊，我们看一下。那么这个也改了啊，就是它清除所有的记录的时候，我首先将那个 person 列表的数据给清除掉，再将这个 list view 里面所有的行给清除掉，最后的话重新绑定一次啊就可以了。当然这个绑不绑定都没什么关系了，因为这两边都是没有数据的啊。但是我们重新加载一次数据，肯定是它们是一致的啊，一致的。那么这个就是这个 list view 的这样一个简单的使用。好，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个运行。那么这个 name， 好，我们添加一下，它肯定会提醒你啊，有错误。age， 我写个悠悠，肯定也是错的啊，它是数字。当然我们对这个数字的话，我们并没有进行一个范围的约束。它的 email 地址，那么这个 email 地址肯定也是错的。add person， 那么这个时候的话就添加了这样一个人啊，那么它前面有个复线框，好，我们继续添加。如果是添加这个同名的李 ，age 243。那么这个时候同名的他就不让他加啊，不让他加。add person， 那么就添加了一个人啊，添加了一个人。好，我们再添加一个。下面的话我们就可以删除，比如说我选这两项将它给移除啊，按它，或者直接用这个菜单项 remove select item 啊，哟，这个没响应是吧，它把它给移除掉了。那么这个一样的，你清除它所有的，那么 remove all items 啊，那么这个所有的记录就给清除掉了。那么这个的话就是一个简单的 list view 的这样一个使用啊，那么基本上能够满足我们大多数的这样一个业务的需求。当然 list view 的话还有更丰富的功能，比如说我们刚才说的这个图像的列表，另外的话就是它的这个 list view 的显示的状态。那么这个 list view 的话，它有很多显示的风格。List view， 它属性有一个 view 方法吧？啊，它的有一个 view， 那么也就是它的显示方式。那么它的显示方式的话，有多种。像这个 detail 啊 ，view 按列表的形式，按小图标的形式，按大图标的形式啊，它有很多种这种显示的方式。但是通常情况下的话，用的比较多的就是这个 detail 的这种方式，也就是我们刚才的这种整线的方式啊。那么这个显示的话，可以参照我们的这个的显示是一样的，查看大图标啊，就是这种。啊，这个也是个 list view 啊，列表。另外的话就是详细列表啊，详细列表就是我们刚才的这种方式 ，detail 的这种方式。那么这是 list view 的这样一个简单的实验啊。下面的话我们要讲解的另外一个实验的话，就是这个窗体之间
如何进行数据传递。那么创底进行数据传递的话是很多场景都会要用到的啊。那我比如说我一个副创底打开一个子创底，我怎么样将副创底的数据给传过去呢？传给子创底。另外子创底的话怎么样将它处理的数据给返回来呢？比如说我一个窗口的话，我双击这个窗口会开一个小窗口，但是我在双击的时候可能把我的 ID 号啊，或者是将某个人给传过去了，那边那个窗口的话要进行编辑，好，编辑完了以后还要将它的数据要返回到我的这个副创底啊。那么窗体之间的这样一个数据的传递，那么在我们编程里面是非常非常普遍的啊，那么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啊。如果这个控制不好，有可能会导致这个数据的不一致啊。那么这个窗体之间进行传递的话，有很多种方式。下面的话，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个应用的实例。那么在这里的话我只讲了一种啊，在这里仍然是有这样一个 person， 它有 ID 号，它有 name， 它有 age 啊。另外的话这是一个参数的构造函数，那么底下是它的三个属性，那么定义了这样一个类。好，我们首先看第一个窗口，那么这个窗口的话就是我们的副窗口，那么副窗口的话在这里输了三个数据，我们点击它，那么就对这输入的这三个数据啊，它会打开另外一个窗口，并且将我们这个输入的三个数据传到另外一个窗口里面去啊。在这个窗口的话就是这个 form 二，但是这个 form 二的话打开以后它的 ID 号是不能变的，所以它的 innerBar 应该是 false， innerBar 是 false， 而它的 name 和 age 的话我们是可以编辑的，所以它的 innerBar 是 true 啊。那么这是窗体一。好，我们首先来看一下这个代码。那么在这个 button 一 click 的时候，我们首先创建了一个 person， 那么在这里的话我们没有对这个 person 进行验证啊，也就是说我假定的话这些数据都是正确的输入的啊。这个正常的路线的话应该是先验证完了以后正确的情况下啊，你才能打开另外一个窗体。那么在这里的话我假定这个数据都是正确的。好，那么我首先的话就是创建了一个 person 啊，这样一个对象，那么再打开这个 form 二，那么 new 一个 form 二，那么也这个时候的话这个 dialog 就在堆里面产生了，对不对？好，我怎么样去将我的这个 form 一里面的数据这个 person 传到这个 form 二呢？那我们来看一下 form 二的定义，看一下它的代码。那么在这个 form 二里面的话有一个引用，对不对？也是这个 person 的，就相当于它的一个指针啊。那么它既然是一个引用，所以它可以指向任意的这样一个 person 对象，而我们在堆里面分配的对象的话可以在不同的窗体之间，你只要给它一个地址啊，一个引用，它都是可以访问的。那么也就是说只要我这个 person 指向了我们 form 一里面创建的那个什么那个 person 对象，那么我们就可以通过这个引用访问那个堆里面的那个对象，那么实现这个内存在不同的窗口之间进行共享啊。那我一般的情况我都是采用这种方式来实现的。好，我们再回到我们的代码，那么也就是说我们在 form 二里面的话先定了这样一个引用，再定了这样一个接口啊，这个接口叫 set person。 那么 set person 的话也就是当我在 form 一里面的话调用这个，因为这个 set person 它是一个公有的函数，当我对它做用它来调用的时候，将 form 一里面创建的这样一个 form 一里面创建的这样一个 person 啊，作为这个 set person 的这个参数的时候，那么它就会将这个 person 对象的地址传给了这个 form 二，是不是？传给了 form 二的这样一个引用对象啊，引用对象，所以我就可以通过这个引用对象去访问 form 一里面创建的这样一个 person。 那我这里的话就通过这个接口啊。好，那么这个接口调用以后啊，首先new的这个，那么我下面的话我就要显示这个 dialog。 好，这个 dialog 显示的时候，那么它会触发这个 form2 的 activate 这个事件
啊，那么这里面呢有一个 activate 这个事件，这个 activate 事件触发以后，我就可以啊对我们的这三个 form2 里面的这三个编辑框给它赋值啊，赋值。那我这里调用的是一个 load person， 那么也就是这个啊，那么也就是给定的，我们用我们这个 load person 这个实参是我们的这个引用，对不对？那么也就是将这个引用指向对象的它的三个属性 ID 号 name 和 age 都付给了我们这三个文本框啊，所以这个 form2 一打开的时候，这三个文本框里面就有数据了啊，有数据了。好，有数据以后，下面的话我们这边有两个按钮，两个按钮，其中这个 OK 这个按钮的话，我们看一下它的 dialog， 它有一个属性的 ABCDEFG， 有个 dialog result， 我们把它设置成了 OK， 而这个 cancel 它的 dialog result 我们把它设置成了 cancel 啊。所以这个窗口的话，当你这个 OK 这个按钮被点击以后，那么它会关闭，实际上是隐藏，会隐藏这个窗口的啊，会隐藏这个窗口。好，那我们看一下，当它被单击以后，那我们就更新一下这个 person 里面的两个属性啊，就是回写回去。那么也就是这个 person 点 name 就等于我们修改后的这个文本框的内容，而它 person 点 age 就等于我们这个文本框3的内容啊。当然你一样的要进行这样一个 parser 啊，当然这里有可能会异常，我们没有做这种处理啊。好，那么再回到这一点，那么也就是说，当这个对话框的话啊，你点击了 OK 这个按钮以后，那么这个时候的话，我的 person 里面的数据就更改了啊。person 里面的数据更改以后，我就将我们 person 对象里面的这些属性重新回写到我们的文本框啊，文本框，那么就实现了这两个窗口之间的数据的相互的传递。好，我们看一下这个效果。比如这个 ID 号是 1，name 的话随便说一个，这 age 的话是23，那我们修改它，那么这个1是不能修改的，我把这个 JJ 的话 JIO 23的话是56啊，我点击到这个 OK， 你看这边数据就修改了，是不是？同样还可以打开它啊，你仍然可以修改 OOO OK， 你 cancel 的时候它是不会变的按 OK， 那么这个时候数据就变了啊，也就实现窗口之间进行这样一个数据的相互的传递。那么这是采用对象的这种方式啊。如果你不采用对象的方式，还有一种比较更简单的一种方法，就是改变，这是比较偷懒的方法。那么我们这里面的每一个控件的话，它的属性是 private， 你把它变成这个 public。那么这个时候的话，我就直接可以在 form 一里面，当我 new 这个 dialog 的时候，我直接就可以访问这个 dialog。我比如说，我在这边改一下，好吧？它设计代码，我比如说将这个 textbook 二改成 public 啊。那么这个时候的话，我在 form 一里面。当 new 这个窗口以后，我直接就可以访问它。drg 点 tx， 你看 text 点 to 点 text 等于 person 点，这个是什么？是 name， 直接就可以这样去写了啊。当你将控件的访问属性把它指成 public， 同样的可以使一个窗口向另外一个窗口里面去传数据，当然这个并不是我们提倡的这样一种方式。有些时候的话，你如果仅仅是为了传一到两个简单的数据，可以采用这种方式啊。但是不建议采用这种方式来做。好，我们把这个给删掉。那么今天的话，我们这个讨论的内容的话就到这里。我们主要是讲了两个
内容啊，两个专题，一个的话就是这个 list view 控件啊，如何去做复选，如何将它和一个列表进行绑定。为什么要举这个列表这样一个例子呢？因为我们很多的数据库的操作的话，实际上我们最后得到的就是这样一个 DB set 啊，一个数据集，而这个数据集的话，它是实现了 enumerable 的这样一个接口的。而我们这边的话，采用这个 list 啊，这个 list 在哪里？刚才这里是吧？而我们采用这样一个 list 的这样一个集合的话，而这个 list 的集合的话，实际上也实现了这个一个实现了这个 enumerable 这样一个接口。这些内容我们在前面已经讲过，所以我们对于这个列表框处理这个 list 的，可以非常平滑的过渡到我们后期的这个数据库处理的这样一些应用，作为它的一个人机交互的这样一个界面。那么这次的讨论的话，我们就到这里，好吧？大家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给我反馈。